周末老公说要上山避暑，3伏天真的太热了。以前我们出去玩，衣服总是攒着回家洗，夏天衣服容易有异味，还滋生细菌。于是我入手了这款小熊折叠洗衣机，出去玩都会带上。8.5升大容量，功能多，像宝宝的衣服我一般都会选择除菌洗，还可以调节时间。清洗的时候有臭氧蓝光除菌，洗完可以自动排水，自带脱水篮，脱水甩干直接拿去晒。我老公攒的臭袜子直接扔进去，洗得又快又干净。老公直夸我买的真不错。